你看，如果胶套已经开裂了，那么这辆车就会出现问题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车辆在烂路跑的时候，那么底盘会产生一种咯吱咯吱的异响，同时它还会影响其他底盘件的快速损坏。还有，如果它损坏了，那么它固定和缓冲的作用失去了，那么伴随的就是一辆车的操控性和舒适性会变差。很多地方为了赚钱，遇到这种情况，上来就给客户更换整个支臂的总成。但我们不一样，什么是良心修车？这就是能更换胶套的，我们就给你更换胶套，既省钱又能保留你原厂的支臂，这才是真正为车主着想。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？